您的健康，喜欢抽烟的朋友听到这条新闻，该放下您手上的烟了。有一名高雄的妇人呢，她长期就是咳嗽不止，后来到大医院检查，发现她同时罹患了3种癌症。后来医生一问才知道，原来妇人长期都是有烟瘾，而且抽了40年。现在由于发现是晚期，只能靠电疗代替化疗，其实是非常痛苦的。而您知道，台湾的吸烟人口是不断在攀升，像是我们来看到这可怕的数据哦。其实瘾君子现在台湾抽烟人口高达327万人，年销售是17亿包，当然烟蒂量也有342亿个，不仅危害国人的健康，同时也破坏环境。这是一个吸烟的实验，一团白白的棉花在几根烟之后，整个全变黑，这也显示抽烟对肺部的伤害。高雄就有一名63岁的妇人，咳嗽咳不停，又看不好，到大医院检查才发现病因。不但在口烟的部分有肿瘤，而且在下烟也看到这个肿瘤的存在。也发现，在食道呢有一个非常初步的一个食道癌。原来这名妇人长期抽烟，让自己同时罹患了咽喉、下咽和食道3种癌症。医生说，这样的状况相当少见，目前也只能以电疗配合化疗来医治。根据卫福部的统计，台湾抽烟的人口约327万，每年卖出大约17.1亿的香烟，产生的烟蒂高达342亿个。于是嘉义县府就有这一场活动，夹娃娃。副县长带领民代官员们路边随处捡烟蒂。烟头吼，拢可能会点落这个无看的所在，是咧水沟内面吼，这其实会造成到咱环境的这污染。所以现在嘉义县积极推动烟灰烟蒂不落地。烟灰烟蒂不落地。烟灰烟蒂不落地，彼火共创新天地。除了不乱丢烟蒂，能够戒烟更是好，不制造空污，让人吸2手烟之外，也不用再用健康当赌注。记者陈建邦、邱君平、陈希仁报道。